那么病人呢，第二个特点呢，他就要用力来吸气，用力来吸气，而且吸气以后他会感到比较舒畅。一般的呼吸他认为呢吸不进去，只喜欢吸气而且呢要用力来吸，这个就是不是一般的气喘了。抬肩来帮助吸气，说明这个病人呢他是气喘是比较严重的。那么产生这种要抬肩呼吸才能够吸气的原因呢，我们临床上呢可以见到有两种情况。一种呢是肾不纳气，一种呢是中气虚弱，或者是心气不足。而且这种病人呢多数是长时间的漫长的这个气喘，就是说这个发病的时间比较长。这种也是咳嗽气喘经常发作，而且呢有的是十几年几十年了第三个呢就是心气不足，走路的时候他感到心悸气喘，这个是心气不足的。那么究竟这个病人是属于哪一种情况呢？我们来看看他的肩症，是肾不纳气呢，还是中气不足，或者是两个都有问题，脾肾都有问题一个面浮肿，产生面浮肿的原因一般是考虑肾阳亏虚，由于肾阳不足，不能够化气利小便，引起呢小便不利。小便不利嘛，它的水湿就会内流就既以内就亦以外，于是呢会产生面部的浮肿。这个症状两个症状合起来，其实是脾肾都可以的。脾虚它不能够运化水湿造成呢小便不利，也可以出现呢浮肿的。一般来说，脾虚多数是并发四肢浮肿比较多，因为脾主什么？脾主四肢，所以四肢浮肿明显的先考虑脾虚。如果单面部浮肿，小便不利而且呢这个呼吸困难，需要抬肩呼吸，这两个合起来考虑呢，那就先考虑是肾阳虚，是吧？肾阳虚。如果这个病人他是面又浮肿，四肢又浮肿，那么我们考虑什么呢？脾肾都有问题，脾肾阳虚
其次呢，我们看这个脉，这个佛大脉是有力的还是无力的？无力的。佛大无力的脉象，脉大为劳，中空啊，既虚又为劳，就是大而中空，既虚或者是沉细啊，这种脉象也是属于虚劳，是吧？所以它就不是实证了。你们不要看到摸到病人的脉，哦，脉很大，是实证。这种情况呢，就往往就把你的诊断搞反了啊。所以佛大无力是虚阳外佛的表现，虚弱的阳气上浮或者是外浮了，所以就会出现这种脉象。那么从他的这些脉证来看，他条文只是指出这种上气的病人他的主要脉证，其实还应该有什么？还有一些症状或者是色相，还有一些症状他没有讲的，应该小便怎么样？小便不利啊。色相呢，舌头呢淡胖啊，苔白而润，而且脸色怎么样呢？啊，黄白的，脸色黄白的。那么这些结合起来，就可以做出一个明确的诊断，这个病人现在是脾肾两虚或者是肾虚的，而且是阳虚啊，这个是一个虚寒症。所以我们治疗这种病人呢，应该是温肾阳为主，温补肾阳为主啊。这个重用呢，这个附子、肉桂啊，有时候还要大量的人参。那么在这个基础上呢，来进一步呢健脾利水，比如说真武汤啊，真武汤就比较适合了啊，将真武汤来加减，根据情况进行加减，就比较适合了。如果这个病人出现不断的下利清谷，下利清谷不止啊，那就是什么问题呢？说明阳气很虚弱啊，阴阳之间呢失去了维系了，虚弱的阳气就会上浮，它再下利清谷不止的话呢，那么这个阴液呢就下夺了。阳气就上升，阴液就下夺，就会造成什么情况呢？阴阳离绝，所以它是一个为重症啊。在原文讲，加下利就不治，就是说病情非常危重的啊。不治就是不是说完全不能治，那你也得尽力的抢救，是吧？尽力抢救，这个是作为一个医务人员应尽的责任。但是呢，这种情况你必须要跟家属先交代清楚，病情情况危急，我们会尽力抢救。如果尽量努力都抢救不过来，家属是可以理解的。要不然家属不理解，以为这个
是一般的哮喘，那么就容易造成了一些不必要的纠纷啊。所以我们临床上看病一定要尽自己的努力啊。第二呢，就是要适当的将病情呢跟家属做一个交代。这个是危重病的虚寒症啊，属于虚寒症的咳嗽上气。第4条呢是上气喘而燥者属肺脏，易着风水，发汗积瘀。这条呢是属于一种实证的气喘咳嗽上气。刚才是讲虚寒症，现在呢是一个寒实症啊。肺脏，什么是肺脏呢？原文讲到上气喘而燥者属肺脏。上一节我已经讲过，肺脏是咳嗽上气里面的一种特殊表现。它从病因上来说，肺脏它的成因一个是外邪，有外感的因素；第二呢，内因或者是里因。就胸膈里面原来呢就有痰饮停留的，不过平时它没有发作，气喘不严重。当它有外感的时候，也就是说西医认为是这个有上呼吸道或者是肺部感染的时候，这个人的哮喘发作了啊。所以它是有一个是有外邪引发，第二呢是原来就有里引的。在这2种因素的共同作用下，肺是主表的，现在肌表呢有风寒之邪的侵袭困郁，那么影响了肺的宣发和肃降，影响了肺气，是吧？再加上它里面原来胸膈里面有痰饮的，所以在2种因素的共同作用下呢，就变成了这个肺气。肺气就碰郁，就是受到困郁，严重的困郁啊。那么这种情况下呢，病人就会不单只有感冒的症状，会有咳嗽、气喘、吐痰的症状明显加重了啊，甚至还会有出现呢烦躁的现象。为什么这个时候病人会有烦躁不安呢？原文讲到上气喘而燥者，就是说病人有明显的烦躁不安的症状。为什么？因为表有寒，里有饮，肺气受到困郁，肺气郁怎么样啊？气郁就化热，所以这个烦躁是因为气郁引起的，气郁就化热，所以病人呢会出现明显的烦躁不安啊，再加上呢他坐又喘，躺下来就更加喘，需要半卧位的休息啊。
所以上气喘而燥者，属肺胀。属肺胀，是肺气胀满了，困郁了啊。那么从病因上、病机上来说，一个是外邪，一个是里隐，一个是什么？什么热，是吧？表寒里热，加有痰饮停留，三个因素在里面啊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易着风水了。什么是易着风水？什么是风水？首先我们要知道，风水简单的来说，就是在水气病边他会讲到啊，水气病啊，就是水肿病来分为这个风水、脾水、正水、实水。风水呢，按照《游在经》的说法，简单很好记，就是因风治水。因风治水，就是说，因为有感受了风邪以后引起的水肿病，就叫做风水。所以风水的主症是什么呢？除了首先是面目浮肿啊，然后呢有恶风乏热、脉浮，就叫做风水了啊。为什么阴风还可以引起水肿呢？感受风邪或者是风寒之邪，为什么可以引起风水呢？所以我们经常要自己去悟啊。因风治水，就是因为它有外邪了，困郁了肺气，肺导致呢肺的宣发和肃降的功能失职。水气不能够宣发，不能够通过发汗而外出啊，因为肺为水上之源呢，是吧？第二呢，它不能够通调水道下输膀胱，造成小便不利，所以水液就内流了。流在哪里呢？首先是流在面目浮肿。为什么风水首先出现面目浮肿呢？对呀，在上，《内经》讲过啊，这个高巅之上，微风可到，面肿夜风啊，所以感受风邪可以引起水肿。小孩子啊，就经常可以看到急性肾炎急性肾炎的小孩子啊，先有呼吸道感染、咽喉痛、发烧、咳嗽，过几天可能他的感冒好了，或者是还没有好，就出现脸上浮肿了，小便短少啊，这个就叫做西医诊断为急性肾炎。那我们中医认为是因风治水，肺气困郁，所以易着风水这4个字讲什么呢？就是说病人由于水饮内流、风寒外束、肺气胀满，导致呢水液的停留，就会出现呢水液积表。那有什么症状？就是
脸上、眼睛或者是整个面部都是浮肿的，这个就叫做易着风水啊。那么这种情况治疗的原则是什么呢？原文就指出发汗这一。如果他是风寒、恶风、无汗，或者是手汗、头痛、发热、咳嗽啊、气喘，那么这个是外感什么风寒还是风热？恶风、恶寒、无汗和手汗，那是外感风寒的表示症啊。如果他是恶风、汗出、口渴、咳嗽、气喘，那这个是感受什么？风热，是吧？或者是风邪，或者是风热，有口或者是风热啊，他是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考虑跟他疏风清热、辛凉解表、兼宣肺，和同时用一些利尿的药。所以最重要的问题是什么呢？最重要的问题就是要解表啊！你这个表邪不解，他老是困于肺气，他的咳嗽气喘是不能够治不到的。你用再多的止喘药也治不到，再多的止咳药、宣肺止咳药也没用。关键就是要发汗。